时间来看到丹纳斯在早上6点就已经出海，但接下来路径会怎么走，会不会影响到台湾？把时间交给淑丽。好的，我们首先透过最新一报的警报单呢，要告诉大家，的确丹纳斯台风此时此刻它的强度呢变小了，而且呢暴风圈呢也又缩小了，所以呢您可以看到现在丹纳斯在哪里？丹纳斯台风现在就在台北的北西方，差不多60公里的海面上啊。那您可以看到这一路走来，因为受到呢台湾地形的破坏，所以呢，在今天呢早上6点左右，在今天清晨5点左右，它就减弱成一个轻度台风，而且强度还持续在减弱当中。暴风圈范围呢，从原先120公里，现在又减小变成100公里啊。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很多地方都已经解除了它的这个陆上台风警报。目前还在陆上警报的警戒范围是在苗栗以北跟宜兰，其他地方呢其实都已经脱开了暴风圈，陆上警报呢其实也解除。那海面上就要注意了，现在呢包括了台湾北部海面、台湾海峡的北部跟东北部海面都还是海上的警戒区域范围。因为接下来呢，我们可以看到丹纳斯台风它还会呢先往北东的方向走，之后受到高压的增强的导引，接下来它会有大转弯，也就是往西北的方向进入到大陆地区。那我们知道呢，从昨天晚上到今天清晨这一段时间是丹纳斯台风影响台湾最剧烈的时候，果然也给台湾带来了震撼教育。我们从影响时序当中进一步来看目前呢这个丹纳斯台风，因为呢它的暴风圈范围缩小，所以预期原本认为呢是在下午的时候它会脱离台湾本岛，现在看起来其实中午前后就有机会脱离台湾本岛。那么气象署呢会不会在中午前后进一步的解除陆上台风警报？我们就等气象署的发布。那首先呢，我们就要来看喽。这一次呢，丹纳斯台风它的名字叫什么？它丹纳斯，对不对？可是它的意思就是体会跟感受。我不知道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的感受跟体会到底是什么。不过这一路走来，它倒是创下了几个记录。首先呢，它是120年来嘉义登陆的一个首台所以呢，在昨天晚上10点到11点不得了，在整个澎湖、嘉义、云林这边刮出了非常狂的狂风。您可以看到，这也是中台湾近39年来再次有中度台风来登陆，而且呢，我真的从来没有看过一个台风在登陆之前还在增强。丹纳斯就是这样的一个台风，而且呢，掀起了狂风，非常的狂。一个中度台风刮出了破17级 plus， 也就是17级以上的狂风的，这真的非常的罕见。在哪些地方？云林的口湖，还有台中的和平，而且呢，在这个台南、嘉义，很多人工测站呢都刷下了记录。因为那个时候在人工测站的部分，台南、嘉义、云林甚至都有12到13级所以都是呢这些呢创战以来第2跟第3名记录的。好，接下来呢，我们知道今天很多人是放台风假，但是很多人没有放到台风假。所以呢，接下来的天气还是很重要。首先从雷达回波图，我们要告诉大家，现在呢有2个区块雨势比较大的地方，一个是在中部，尤其是台中还有苗栗这边雨势比较大，因为目前这都还是环流本身带来的一个降雨。那现在的时雨量呢，像是苗栗卓南有34毫米，台中的神冈有50毫米。因此我们还是要特别提醒，虽然呢现在是苗栗以北在暴风圈里面，但是台中还是属于环流的范围，现在的雨势比较大。另外呢一块呢是在南部地区，我们可以看到台南、高雄，甚至呢在这个台东的部分，还是呢有这个外围环流扫进来。这个呢是属于丹纳斯台风的红台背，因为台风往北，所以带上来的还是西南风，所以呢就今天白天这一段时间，在整个中南部地区还是有较大雨势发生，这一点还是提醒多注意。那风跟浪的部分又是如何？事实上，虽然台风已经呢逐渐的减弱缩小，可是沿海的风跟浪还是不容小觑。因为呢，现在在沿海的风浪部分，其实呢都还有2到3米，甚至呢在东南部这边，尤其兰屿跟绿岛，还是有4米左右这样的一个浪高。以风的部分来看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中南部呢最强的风，当然已经过了昨天的狂风暴雨，现在趋于平静。目前
前中南部普遍差不多沿海4到5级风左右。不过呢，倒是在兰屿这边啊，风是比较强，目前都还有10到11级。至于呢北基来说的话，今天没有放到台风假。的确，我们可以看到呢，在北部沿海目前普遍呢，差不多是在6到8级左右这样的一个阵风。那么目前像是淡水来看的话，风比较强一点，因为它是河口，所以有8级强阵风。其他地方市区来看的话，差不多5到6级左右。的确，就专业的角度上来看，也是没有达到放台风假的标准。但是毕竟风还是有比较大一点，还是提醒观众朋友外出的时候要多注意了。接下来整个影响时程呢，我们很快带大家一块来看看，因为呢，在今天白天这一段时间，还是局部会有呢比较大的降雨，甚至呢气象署在中南部的山区还是有报道豪雨或是大豪雨等级的雨量。因此今天大台北来说，你有时候会感觉到风比较强一点，偶尔会有一些阵雨。那桃竹苗就风更强一些喽，甚至呢5到8级左右。那呢雨呢也是呢在桃竹苗地区是比较大的。那中南部地区呢大雨是持续的，尤其是在南部山区要小心这种局部性的豪雨。那另外呢，在澎湖跟花东的部分，今天风跟雨就趋缓了。今天下半天台风更远离了，但是要注意的一个就是南部的山区雨还是比较大。另外呢，西半部的平地你就可以发现，其实整个降雨就会明显趋缓了。那以上就是目前丹纳斯的最新动态，再把时间交还给仲享。